他突然发现机舱外有道火光一闪而过。What? No, never mind. 可几秒钟后，一枚导弹竟直接击穿机身，136人无人幸免。而同一天，金融犯罪局职员杀了上级，携密件逃亡。2起惨案，一个真相。欢迎来到美剧《暗夜情报员》第3季。出了这么大的事，中情局局长找到了皮特，因为不确定杰伊杀人后带走的资料有多重要，所以总统下令务必将其带回来，彻底查明真相。 Where is he now? 通过线人，皮特在土耳其顺利地锁定了杰伊。车站内，杰伊鬼鬼祟祟地将一个信封塞到储物箱内，似乎在传递消息。 You buy or no? No, go for it. You too. Yeah, sorry. No, listen. Sorry. 旅客只打断了短短几秒，杰伊竟然凭空消失了。作为资深外勤特工，皮特极少出现这样的失误，于是他立刻搜寻，发现对方已经上了车。但紧接着，皮特心头一沉，有另外一伙人也急匆匆地追了过来，眼神犀利，动作干练。他们的目标显然也是杰伊。看得出这件事远比表面上更加复杂。跟丢目标后，皮特在储物柜附近守了一下午，他终于等到了一名长发美女。杰伊手握金融犯罪局绝密资料，这个女人要么是买家，要么是同谋。皮特一路跟踪对方到了酒店，并借机搭讪。 What direction are you headed in tonight? The worst line I've heard, but far from the best, though. What was the best? You want to end up like him? Heartbroken? Sounds like they were wasting each other's time, no? 但女人的警惕性极高，拒绝了邀请。皮特并不是一无所获，他从账单上还是查到了女人的房间号和姓名。她叫伊莎贝尔，是一名金融记者。于是皮特在酒店外面等候，直到伊莎贝尔走了出来，他的机会终于到了。信封极有可能留在客房，他要将其找出来。只是此时的皮特还不知道自己正在踏入一场致命的死局之中。凭借熟练的开锁技巧，皮特轻松地进入房间。这里可以藏东西的地方并不多，四处翻找下，床垫下面的一处褶皱引起了皮特的注意，很显然被人动过。果然他在里面找到了那个信封，可打开一看，是2张普通的体育场球票。皮特清楚这是2人下一次约定的见面地点，不过嘈杂的球场彼此设防，暗中勾结，他们到底在密谋什么呢？第二天，皮特来到球场，只一眼他就看见了昨天追击杰伊的几个人，他们戴着耳机，眼神警惕，手机上是一个人的实时定位。特工直觉告诉皮特，这些人是职业杀手，目标一定是杰伊。球场内，伊莎贝尔在接过资料后便匆匆离场了，完全没有发现皮特。但皮特知道此时杰伊非常危险，于是赶紧走过来亮明了自己的身份。可杰伊却吓坏了，特别是随后一伙人的出现，更是把他吓得魂飞魄散。 Now stand up. Do exactly what I tell you to do, and we'll get out of here safely. Now give me your phone. 杰伊没有选择，只能配合。杀手顺着手机定位搜寻，而2人则趁机躲过他的视线。等杀手找到手机的时候，他们已经逃了出来，但却迎头撞见了伊莎贝尔。他和皮特有过一面之缘，这种情形他一下子知道自己被利用了。杰伊迅速跑开，但此举也引起了杀手们的注意。杰伊瞬间腹背受敌，一边是紧追不舍的杀手，一边是来路不明的皮特，他只能拼命逃窜。杰伊甩开了皮特，哪成想刚到门口就被人用枪抵住。 You run, I shoot. You scream, I shoot. Okay? Adam bende. Arabanın orada buluşalım. 杰伊就这样被抓了，而他的行踪也正好被追过来的皮特看在眼里。在忽然的停车场，皮特找准机会，果断地冲向了杀手。哪成想他刚刚制服对方，随即就看到了追过来的其他人。见状，他只能开车带着杰伊继续逃亡，但显然后面的杀手不肯放过2人。僻静的城市街道里，双方上演了一场惊险万分的追逐。因为皮特没有武器还击，有几次都差一点被子弹击中。好在最终皮特凭借着出色的驾驶技术，成功的甩掉了追兵。而经历了一场生死大战，杰伊看出了一个事实：杀手奔着灭口而来，而皮特只为真相，没有丝毫伤害他的意思。白宫地下室的一个房间内 Go ahead. Night action. Code, please. 暗夜情报员拥有最高级别的海外调度。 Yeah, I'm on the western edge of Istanbul. I need extraction. Back stateside for 2 people, ASAP. 最后他和行动组确定，明天早上有直升机过来接他们。皮特本以为2人安全了，可他万万没有想到，这短短的几个小时的等待，竟成了又一场危机的开端。不过在此之前，杰伊向他透露，1个月前，他发现几家公司向一个加密钱包打入大量资金。于是杰伊向上司汇报，没想到对方非但阻止他继续查下去，而且还试图烧毁相关资料。于是2人产生分歧，直到上司拔出了枪，2人争夺中走了火。因为这件事一定有内幕，所以他带着资料跑到了土耳其。为了自保，杰伊找到了伊莎贝尔，想公开此事。 She's even trying to get me asylum at some consulate here. What are you offering? How about not dragging your ass back home to a federal supermax? Okay, great. 在一处安全屋内，皮特突然发现杀手竟然也找到了这里。
这出乎了他的意外。原来杰伊刚刚偷偷的给表妹打了报平安的电话，正是这个电话暴露了他们的位置。杀手全副武装，没有办法，他们只能再次逃亡。但不巧的是，皮特两人还是被堵在了一个空旷的办公楼里。见状，他让杰伊先行离开，自己留下来独自应对。好在几名杀手分开寻找，这给了皮特逐一击破的机会。光头被除，但皮特也被发现了。关键时刻，杰伊冲了出来，两人联手解决了最后一名杀手。你以为事情到此结束了吗？并没有，接下来一场巨大的阴谋正在等着皮特。第二天，两人成功来到了撤离点，可就在登机前，杰伊向皮特透露了一个震惊的真相。 The SARS said they involved several American companies transferring money to a crypto wallet. What I didn't tell you is that that wallet is suspected to belong to a terrorist group. What? I'm pretty sure that wallet belongs to Raul Zapata and the LFS. 皮特马上想到，就是这两个组织昨天承认炸毁了那架飞机。原来136条人命不仅是恐怖袭击，更是权力和资本的交易筹码。他们的死只因为有人需要他们死。显然，杰伊必须尽快带回国。但就在这个时候，皮特的电话突然响了。让他万万没有想到的是，对方手里正握着足可以毁掉他的证据。皮特到了必须选择的时候了。 Did you have something I want? Or rather, someone? 交出杰伊，他能活，但交出真相，136条人命就白死了。皮特会怎么选？回到华盛顿后，皮特还是将杰伊交给了女上司和中情局副局长。他之前的确犯过错，但事出有因，已被白宫原谅。不过，却也成为了自己履历上的一个污点。这件事，神秘人雅各布并不知情。对方威胁想要杰伊，皮特断定他一定和幕后的恐怖组织有染。回到安全屋，三人很快便达成了共识，用杰伊做诱饵，追捕雅各布的行踪。可他们并不知道，这场看似主动的抓捕，从一开始就是雅各布布下的陷阱。不多时，对方的电话果然打了过来。 Now's the time for choosing, Peter. Is there a deal to be made, or...？ 副局长同步启动信号追踪，皮特负责与对方周旋。他假意同意交出杰伊，但除了换自己的罪证，还额外提出了一个条件。 I want names of corrupt agents within the FBI and the CIA. 皮特的理由无限可击，交出杰伊必须有人为此背锅，而有黑料的特工则是最好的选择。看似坚不可摧的两大执法部门，其实早已经被各方势力渗透。光明之下的权力体系里，最致命的刀永远来自内部。经过讨价还价后，雅各布同意交出5个名字和证据，并且为表诚意，同意先供出第一个人。可即使争取到足够的追踪时间，副局长依旧没能锁定雅各布的位置。不过对方却信守了诺言。 只是他们还不知道，这份看似诚意满满的名单，恰恰是雅各布抛来的致命诱饵。只是交换本身并不合法。 His list for the analyst. That's a federal charge. Conspiracy, racketeering. You could put him away for good, Peter. Not a year from now, today. And you could get your life back. 决定权交给了皮特，他太清楚，所谓正义从来都不是非白即黑的选择，有些光明注定要有人走进黑暗里去换，但他可以赌上自己的人生，却不能替杰伊做决定。于是皮特给了他2个选择，一个是接受证人保护计划，却要一辈子担惊受怕；一个是以身作饵，把雅各布引出来，永绝后患。2个选择风险都极高，最终杰伊选择冒险一试。他相信国家2个最强机构联合行动，无坚不摧。 几个人一拍即合，决定将计就计，派遣联邦顶级特种作战小队全程配合，设一个死局，引雅各布现身，人赃并获。哪成想，从此刻起，他们的每一步行动部署都在雅各布的计算之中。此时，中情局和联邦调查局已经布下天罗地网，只等他现身了。特种小队全副武装，立下军令状。 Good luck out there, yeah? You boys are in good hands. We got you. 皮特带上了最先进的窃听器，卫星实时定位锁定，联邦最强特种小队护航，再加上皮特是身经百战的暗夜情报员，在所有人眼里，只要雅各布敢现身，就插翅难飞了。可他们千算万算，却漏掉了最致命的一环。这根本不是疏忽，而是雅各布早已经埋好的死穴。约定地点，雅各布派来的女杀手并没有查到异常。随后，他带着皮特上车，特种小队早已经提前布控，紧紧跟随。女上司亲自坐镇，中情局副局长在外围实时定位指挥，一切都按照计划顺利推进。不多时，车辆驶出市区，开进了一条看似荒废的隧道里，而这里正是雅各布为追兵精心布置的。 Shit, you don't think the tunnel goes all the way through, do you? 车辆在隧道深处停下，就在特种小队紧急调取地图的时候，雅各布已经上了车。好在窃听器依旧正常工作，女上司紧紧盯着录音，殊不知自己等的不是伤亡信号，而是死亡通知。几分钟后，车辆竟然倒出了隧道，车型车牌和之前的完全一致。可所有人都没有发现，这竟是雅各布的障眼法。他们追了一路的
的车里面只有炸弹，而真正的皮特则在另外一辆车上。此时雅各布拿出了一个 U 盘。 4 additional names with evidence, as we agreed. But first, take a moment. Drink it all in. 证据到手，女上司马上发出了行动指令。 We're on. Go, go, go! 特种小队快速扑向了跟踪一路的车辆，可拉开车门的瞬间傻了眼，车里空无一人。原来从一开始，他们就是雅各布棋盘上的棋子。老谋深算的雅各布甚至没动皮特分毫，他只留下了一句杀人诛心的威胁。 So when I contact you again and I require something, you will comply with expediency. Otherwise, my next bonfire will be in California over Rose Larkin's house. 罗斯是皮特的爱人，雅各布不仅戏耍了联邦特工，还杀了高级调查员。更重要的是，杰伊被他以最小的代价抓走了。 Jay, you're gonna be okay. 女上司惨死，杰伊被掳走，唯一的证据没有了，足以毁掉皮特一生的重磅黑料，却还被雅各布死死握在手里。皮特能在陷阱和枪林弹雨中杀出重围，却终究护不住所有想保护的人。这就是暗夜情报员的宿命。可哪怕身处在无边黑暗，他也绝不会放弃对正义的坚守，哪怕孤身一人，也要杀出一条破局之路。白宫内，总统听取了中情局副局长的汇报，这让他非常生气。见状，皮特没有逃避责任。 I'm the only option. 作为暗夜情报员，他们直接接受总统委派，表面上是联邦特工，实则是规矩之外处理麻烦的人形人。现在民航被炸，136条人命丧生，政府承担着巨大压力。 Stay the course. If this broker is as bad as you say, there's no telling what he has his hands in, so let's find out. 总统下了最新指示，哪成想这竟把皮特推向了更加黑暗的深渊。由于杰伊在逃亡时曾向记者伊莎贝尔说过民航爆炸的内幕，于是皮特找上了他。不过伊莎贝尔早已经识破了皮特的真实身份，见状他无需伪装。 Jay is in trouble. Now that's all I can tell you, but this investigation is more dangerous than you realize. Because I can't find any current records on you. I work for the American government. Yes. 伊莎贝尔不再相信皮特，所以两人不欢而散。出于记者的本能，伊莎贝尔并没有放弃调查。杰伊的资料是一个叫福农的人提供的，于是他直接找上了门。岂不知杀手竟先一步杀人灭口，而且还藏在屋里没走。而意外的响动瞬间引起了杀手的警觉，伊莎贝尔命悬一线。 关键时刻又传来了新的动静，杀手被惊动了。而利用这个机会，伊莎贝尔急忙走出来，试图逃跑。原来是皮特一路跟踪，及时现身。暗夜特工对上职业杀手，眼看一场生死大战即将爆发。杀手真的就这样离开了吗？并没有。从这一点就可以看出，杀手的沉着冷静拥有着绝对的掌控力，这也给后期皮特险些丧命留下伏笔。经过这次营救，伊莎贝尔不仅没有责怪，还同意了皮特共享调查结果。原来民航飞机被恐怖组织 LF 打下来之后，伊莎贝尔便收到了杰伊给他的关键线索，于是他和上级麦克找上了福农，而对方又给了一个重要信息。哪成想此举竟给他带来了杀身之祸，当然还包括麦克，他也被人下了毒，惨死在一间酒吧里。 事情现在越来越复杂了，显然幕后之人正在为这件事隐瞒真相。报社办公楼内 This is everything that was in Jay's folder. Vernon was a compliance officer who filed all the SARs, and when Mike and I went to go see him, he told us to look into a non-profit for injured vets called Heroes in Healing. 为了调查这家治愈英雄的非营利机构，麦克去见了一个线人，而随后就被人杀害了。伊莎贝尔判断，这个线人一定和这个幕后势力有关。看来只有找到这个线人，就能够串起所有的真相。于是两人翻遍日记和资料，终于揪出了一个关键名字——乔治·兰辛。而这个名字直接指向了政界黑幕。乔治·兰辛是参议员。一番调查后，两人赫然发现，治愈英雄机构竟是他的核心幕后金主。没人想到，看似温暖的慈善背后，竟藏着政客的贪婪。老兵的伤痛和牺牲，竟被他们无耻地当成了上位的票仓。简单有了调查方向，可两人的下一步却陷入到了新的危机之中。第二天，伊莎贝尔借记者的身份假意要采访参议员乔治，没想到对方竟毫不犹豫地答应了下来。Why don't you come see me at the retreat upstate? I can give you a couple hours of my undivided attention, and you can ask me your question. 伊莎贝尔以为可以找到真相，殊不知这场看似顺利的采访根本就是一场送命的鸿门宴。不过临出发前，他却犹豫了。乔治派来直升飞机接自己，怎么看都像不安好心。We don't even know where I'm heading. Yeah, we do. I put in the tail number of the helicopter. They have to register their flight path. 详细地址已经搞定，皮特决定尽快赶到那里，但度假地非常私密，没有邀请根本进不去。不过这难不住一名暗夜特工。Here for a job interview with Mr. Marmo. My name's Kevin Williams. Hold on. 只是他并不知道，
那名杀手带着儿子已先一步到达了这里，而他的目的远比杀人要恐怖得多。皮特顺利地找到了伊莎贝尔，两人很快便制定了一个大概的行动计划。晚上的时候，伊莎贝尔见到了参议员乔治，他直接开门见山地拿出了自己掌握的证据，并且声称要报道出来。这招釜底抽薪果然让乔治彻底慌了，不过他并没有说出任何有价值的东西，因为他还有一个底牌未用。You're making a mistake. 乔治已经动了杀心，这场谈话不欢而散。不过这一切都在皮特的算计之中。 She didn't bite. No, she won't drop it. We need to meet. I'll come to you. 皮特等的就是他犯错，可万万没有想到，螳螂捕蝉，黄雀在后。那名冷血杀手早已经蹲守在暗处，好在一路跟踪，皮特发现了乔治着急去往的地址，同时也看清了光头大概的容貌。虽然他听不清说什么，但这也让案情有了关键突破。可皮特浑然不知，暗夜特工本就是行走在黑暗里的人，越是靠近真相，离死亡就越近。稍晚，乔治给伊莎贝尔打来了电话。 I can't do this anymore. Let's meet tomorrow. Lobby, 7 a.m. May as well. 然而伊莎贝尔却犯下了致命错误。转天，他去见了乔治，而皮特则去物业查清那个地址的业主。他谎称参议员乔治是他的朋友，想在这里买一套相对私密的别墅。工作人员刚打开电脑，皮特便将其支了出去。Saw a guy outside bagging an American woodcock. 这种珍稀动物在度假村是绝不允许猎杀的。于是工作人员赶紧出去查看，而利用这个时间，皮特查到了那个住址，主人名叫大卫·哈特森。然而他返回大厅时却没有发现伊莎贝尔，经打听才知道他和乔治出去打猎了。这下皮特慌了。而同一时间，乔治和伊莎贝尔已经来到了丛林深处，他是根本不会说出真相的。作为资深参议员，他清楚丑闻一旦曝光，不仅身败名裂，还要牢底坐穿。于是这个在政界摸爬滚打半辈子的人，见收买不成，索性豁出去了。 Senator! FBI, drop the gun, now! 关键时刻，皮特及时赶到，乔治彻底失败了。光前的权力场背后，总藏着不为人知的利益纠葛，而妻子的命运从来都由不得自己。 I'm so sorry. 妻子终被抛弃，真相才刚露一角，但杀手已经盯上了他。他突然发现，不仅刹车被动了手脚，车速也彻底失控。 更致命的是，杀手已经追了上来。这时皮特再也把持不住，车辆径直撞上了大石头。可两人还没来得及喘一口气，子弹就呼啸而至。 Stay low, run that way. 皮特带着伊莎贝尔迅速跑进了树林，可他早已负伤，体力飞快透支。在一个山坡处，皮特只能停了下来。眼见杀手越来越近，生死攸关时，他却要下了伊莎贝尔的手机，随后用力地扔了出去。原来皮特决定把生路留给同伴。在将电话打过去之后，他赶紧让对方跑向相反方向。Go！ 杀手上当了。借此机会，皮特再次起身，他一路滴血留下痕迹，只为吸引杀手的注意，目的当然是救下伊莎贝尔。暗夜特工从不是天生无畏，只是生死关头只想护住身边值得保护的人。果然，杀手很快寻迹追来，可重伤的皮特再也支撑不住，他想设防反击，可却直接昏迷了过去。此时伊莎贝尔成功躲了起来，但皮特却被杀手发现了，无力反抗的他已然走到了生死边缘。原来是另外一名暗夜特工亚当及时赶到，不过杀手却赴场逃了。但两人不知道的是，更致命的危机正在等着他们。伊莎贝尔的手机落在了雪地，随后竟被杀手找到，里面的资料、电话信息也全部落入对方的手里。回到华盛顿后，皮特和伊莎贝尔并没有停止调查。现在种种迹象表明，和参议员经济往来密切的还有一家信托公司，其背后的老板正是雅各布。他不仅抓走了知晓恐袭的杰伊，还设计杀害了皮特的女上司。而看到这个名字，伊莎贝尔的脸色微微变了一下。 I have a source that might be able to shed some light on all of this. Who? A contact from a while ago. He won't speak on the record, but he's helped me ID a few things in the past. 伊莎贝尔想现在就去，皮特想陪他却被拒绝了。不过从对方的表情中，皮特还是捕捉到了一丝异样。街道上，皮特一直偷偷跟随在伊莎贝尔后面，而让他万万没有想到的是，对方去见的正是自己苦苦寻找的雅各布。此时皮特以为遭到了背叛，但其实真相远比他想象的更复杂。因是抓捕雅各布的绝佳机会，皮特叫来了亚当，并成功拍下了对方的照片。有了他，联邦调查局便会查到对方的真实身份。为了弄清所有真相，两人开车在后面紧紧跟随。在路上，亚当终于查到了雅各布的资料，
可表面上他却没有任何违法行为。但皮特知道，很多时候最隐蔽的罪恶从来都是藏在无限可及的光鲜外表之下。很快他们便来到了郊外的一座庄园，为了听清伊莎贝尔的对话，亚当动用了独处于联邦调查局的监听软件。 I just gotta tell the program to call Isabel's phone, then the malware downloads in the background. Calling her now. 不愧是世界上拥有顶尖设备的国家机构，伊莎贝尔明明拒绝了电话，但监听软件却依旧成功连接了。接下来伊莎贝尔的所有对话都清晰传来。不过为了获取更多的影像证据，皮特翻过高高的院墙，找到了一个倔强的观察视角。然而随后两人的对话却让他大吃一惊。雅各布竟然是伊莎贝尔的父亲，而他也矢口否认参与了缅航恐怖袭击。抓杰伊只是为了掌握更多信息，作为和各方势力交易的筹码。不过当雅各布听到有人要杀伊莎贝尔时，他瞬间慌了神。 Someone after you must know you're about to publish. There's a very short list of people who are threatened by your story, and I can stop them now. 雅各布现在已经是癌症晚期，一个作恶半生的人未必懂得善良，但却一定懂得护住自己的骨肉。没想到雅各布前脚刚刚离开，就出了变故。亚当负责跟踪他的去向，皮特留下来继续观察。可很快他竟收到了伊莎贝尔的电话，原来他趁监控人员离开，偷偷的潜入进去，找到了杰伊被关押的房间。 Exactly am I walking into? I found Jay, and we can get him out of here, but I need your help. Can you come? Yeah, on my way. 原来伊莎贝尔从未背叛皮特。半个小时后，皮特和他顺利碰面。 Where are we? We're at my source's house. Who's your source? His name is Jacob Monroe. I think he's the broker you're after. 伊莎贝尔对皮特毫无保留。在母亲去世后，父亲在他12岁时才前来相认。虽然给自己买了公寓，送进了大学，并提供资金支持，但伊莎贝尔始终看不惯对方的所作所为。最终父女俩彻底决裂。因为血缘从不是原谅的理由，三观不合，亲人也会渐行渐远。可就在两人准备营救杰伊时，杀手也赶到了庄园。他接到的指令是清除所有人。哪成想伊莎贝尔为救杰伊制造的混乱，竟意外帮了杀手的忙。与此同时，皮特先一步找到了杰伊，可他眼看获救，却不愿立刻离开，而是给皮特看了一个惊天消息。 What are you talking about? It's happening again. 电脑上的地址正是恐怖组织即将发动的下一场袭击。再说伊莎贝尔这边，他通过监控发现了杀手的身影，而此时皮特还未撤离，于是他立刻冲向关押杰伊的房间，想要提醒。只可惜两人竟完美错过，皮特已经带着杰伊离开了那里。按照计划，他们打算用雅各布的车逃离庄园，没想到半路上却突发意外，局势彻底失控。杰伊受伤，杀手也看见了伊莎贝尔。好巧不巧，枪里恰好没有了子弹，杀手当即决定追上去，而皮特对此毫不知情。他以为伊莎贝尔会在车库按计划等候，可现实却截然相反。 Peter? Jay? 房间里空无一人，他刚出门就被杀手发现，无奈只能退回地下室。这里是封闭房间，无路可逃，唯一出口只有这扇门。伊莎贝尔情急下只好将其封死，等待救援。岂不知杀手见破门无果，竟然直接祭出了狠招。同一时间，皮特和杰伊安全抵达车库，却不见伊莎贝尔的身影，显然不对劲。可他还不知道伊莎贝尔已身陷绝境，大量黑烟涌入房间，他命悬一线。因门窗紧闭无法逃脱，他只能用湿毛巾堵住口鼻。不过看样子撑不了多久。关键时刻，皮特及时赶来，一眼就发现了杀手。他明白对方纵火必定是将伊莎贝尔困在了里面，于是皮特顶着滚滚浓烟，义无反顾地冲了进去。真正的信任是明知九死一生，也愿意为对方闯入绝境。 Isabel, Peter! 如此凶险之地，杀手知道自己只需要在外面守株待兔，两人要么被大火困死，要么逃出时被当场击毙。幸好皮特手里有枪，在击碎玻璃后，两人成功逃生。脚下的掩体恰好挡住了杀手的视线，而杀手守在屋外不见人出来，以为已经得手，殊不知皮特三人早已经逃出了庄园。 What now? I think you should call your dad. 然而两人万万没有想到，这个举动竟让他们再次陷入新的危机。杀手找上了雅各布，贴身护卫惨遭灭口，幸好电梯门及时关闭，他暂时捡回一条命。作为游走在黑白之间的情报掮客，雅各布深知卷入权力阴谋便再无退路，只是他还不想死。杀手很快追到公寓，玻璃门根本挡不住这场政治清算。雅各布已身陷绝境，但他始终攥着那本格林童话，因为里面藏着足以颠覆政坛的致命机密，这是他唯一的保命筹码。而铁门是他对抗幕后势力的最后防线。雅各布现在没有选择了，他不敢报警，只能把电话打给了女儿伊莎贝尔。 Peter still with you? Look, I know he helped you and Jay escape last night, so we can skip the make-believe.
What do you want? 铁门外，杀手正用火焰灼烧门锁，留给雅各布的时间显然所剩无几。于是他放下身段，不断地恳求皮特，只要能活下来，他愿意交出所有情报。但皮特却犹豫了。几天前，雅各布设伏炸死他女上司的画面，至今仍历历在目。他没有出手相救的理由，但杀手即将破门而入，雅各布放下所有尊严。Please, Isabel. Please talk to me. 伊莎贝尔无法拒绝，哪怕善恶从不相通，但父爱总能击穿所有隔阂。He sounds scared. I've never heard him like this before. 皮特最终还是决定出手，只是他还不知道这次抉择竟会让自己付出惨重代价。十几分钟后，火焰突然熄灭，杀手意识到一定有人来了。可他冲到设备间时，皮特已经救下了雅各布。杀手发现的时候已经晚了，只是两人并没有逃多远。很快杀手便追了上来，无奈之下，皮特让雅各布先逃，自己独自迎战。哪成想一枚手雷让他彻底失去了抵抗力，随后麻醉剂径直注入体内，皮特一下子昏迷了过去。及时赶来的特工亚当成功控制了雅各布后，便急忙冲进了停车场，却发现皮特和那本关键的格林童话全都不见了，这让亚当心急如焚。目前中情局正在全力搜寻，但却毫无踪迹，而这一切都因雅各布而起。Where is he? What did you do? Nothing. I don't know where he is. 父女俩爆发了激烈争吵。此时雅各布也不再隐瞒，雇佣杀手的主使名叫弗雷亚，他不仅是银行家，还是为恐怖组织洗钱的幕后金主，而证据就在那本格林童话里。只是现在连同皮特一起被杀手带走了。但雅各布还是想到了一个人，那就是昨天被联邦调查局抓获的光头哈特森。 Get me in front of David Hudson. I'll get the details out of it. The FBI won't go for it. Well, then go around the FBI. 雅各布手握恐怖组织大量机密，他有把握让哈特森开口。救人要紧，于是亚当直接拨通了总统的电话。暗夜情报员受命于总统，受其直接指派。可亚当万万没有想到，总统表面应允，背地里却藏着不为人知的算计。一间封闭的地下室，皮特终于从昏迷中醒来。Oh, you're up. 杀手就在身边。 Me what? The location of Jacob Monroe, Isabel de Leon, and the FinCEN agent, Jay Butler. You give me those and we can skip a few steps. 皮特果断拒绝。作为暗夜特工，他经受过最残酷的训练，意志坚不可摧。但只要是人，就一定有软肋和弱点。他不是不怕死，而是怕没能护住自己想守护的人。但这次杀手没用酷刑，而是用一种专门瓦解人意志的致幻剂。他从研发至今从未失败过。 You're wasting your time. Maybe I am. Maybe I'm not. Either way, a lot of maybes to explore in the next 30 or 40 minutes. Wouldn't you say? 与此同时的高速公路上，一辆囚车缓慢停下，车上坐着的正是哈特森。当他看见司机下车后，却吓坏了。 Hey, I didn't talk. Tell him I didn't talk. 作为曾经的黑老大，他们得势时呼风唤雨，看似无所不能，实则在生死面前却怕得要死。雅各布太知道这些人的软肋了，在抛出一点证据后，哈特森的心理防线彻底崩塌。只是他并不知道皮特的下落，不过却供出了恐怖组织的大本营。而后来根据这条情报，总统亲自下令动用钻地弹，直接把那里夷为平地。再说另一边，杀手开车来到一家医院，此时杰伊正在里面接受治疗，看来皮特还是没能扛得住。可就当他取枪的时候，却无意间看到了儿子的玩具，杀手瞬间僵住。玩具出现在这儿，说明儿子刚才偷偷藏在车里，而他的上一站正是关押皮特的仓库。于是杀手顾不上任务，急忙向回赶去。仓库里，皮特被一阵动静惊醒，随即他便发现了一个小男孩正在看着自己。皮特知道这是他逃命的唯一机会。 Can you go back outside and just try to find somebody? Tell them to call the police. Tell them that I'm in here. I don't think my dad wanted me to do that. 皮特瞬间明白这是杀手的儿子，好在年龄不大，于是他没有急于求成，而是循序渐进的引导。皮特先让男孩给自己披上毯子，这一招在心理学上名叫登门槛效应。先用无压力的小事破冰，然后一点点让孩子放下所有戒备。而同一时间，杀手正在一路狂奔。他不怕皮特逃走，是怕儿子出事。皮特谎称自己是男孩爸爸的同事，正在进行逃脱训练，自己已经无法打开绳索了。这是运用心理学认知失调修复原理，使孩子不再纠结背叛爸爸，心安理得的帮忙。而铁丝刚断开一个，身后杀手的脚步声也传了过来。小男孩不懂这场生死博弈，却成了杀手最致命的软肋。他不敢赌皮特是否会伤害儿子，无奈只能放下枪。此时再冷酷的刽子手也会为骨肉卸下所有锋芒。 But I could make an exception in this case, if you're willing to do the same. Yeah, provided this is goodbye, not see you later. Goodbye then, night agent.
两个针锋相对的死敌竟因亲情达成和解。其实他并不是放过皮特，是在放过自己的儿子。道街上行走的人最懂亲情是唯一的软肋和救赎。皮特终于侥幸逃生，可更大的危机却接踵而至。在押送雅各布前往联邦监狱的路上，亚当接到了一个电话，可当他回来的时候，整个人却变了，竟同意雅各布用100万换他自由。不久后，两人便急匆匆地回到雅各布的公寓，然而他却忽略了立场的突然转变从来都是藏着不为人知的交易。Well, I have to ask, what changed? Orders. 混迹黑白两道的情报大佬就这样死了，但作为嫉恶如仇的暗夜特工，亚当为何会突然反水呢？可就在这个时候，皮特的电话居然打了过来，这让亚当大吃一惊。 Where the hell you been? It's a long story. I need you to come get me. Actually, you better come to me. 局势彻底失控，所有人都陷入了未知的漩涡。自己舍命救下的关键证人雅各布竟惨死在眼前。 What happened? He shot himself in the head. 亚当在撒谎，但皮特并没有看出破绽，更不知道自己早已深陷一场致命阴谋之中。雅各布死后，皮特带着他留下的格林童话返回公寓。得知消息的伊莎贝尔坚决不相信父亲会自杀，即使他一生作恶多端，但绝无自我了断的可能。 Adam is lying. Did you see him? Did you see him pull the trigger? No. 伊莎贝尔坚信自己的直觉，但始终没能说服皮特。毕竟亚当不仅是暗夜特工，更是他并肩作战的搭档。此时，一旁的特勤局艾灵顿证实了一件事：亚当是总统哈根当兵时的战友，两人交情过命。但皮特依旧相信亚当是清白无辜的，只是在权力编织的阴谋里，盲目的信任往往是最致命的软肋。而接下来发生的一切，让他彻底认清了现实。医院内，金融调查局的结疑带来了关键线索。刚刚有人从恐怖分子的账户中提现。 Bitcoin ATM at a pharmacy in Salem, New Jersey. 这一重大发现让皮特断定，恐怖组织的新一轮袭击即将启动了。众人当即兵分两路，杰伊和伊莎贝尔负责破解雅各布的云盘，密码就藏在格林童话之中。皮特、亚当和艾灵顿则前往新泽西调查。通过监控，他们锁定了港口的几名装卸工。几人很快便发现了对方的踪迹。为了查清箱子内的物品，皮特独自上前探查，没想到箱子里装的竟是烈性炸药。 Semtex, truck full of it could wipe out a city block. I'll call for backup. 可一切已经来不及了。小头目分配完任务后，恐怖分子当即行动，数万无辜民众的生命岌岌可危。眼见货车即将出发，皮特立即发出警告，支援来不及赶到，他们必须就地阻止。园区出入口，一名恐怖分子刚刚打开大门，亚当便驾车横堵在路口，此举非常危险。他伪装成雇主假意要货，实则在拖延时间等待救援。见亚当迟迟不肯离开，这些恐怖分子彻底怒了。与此同时，皮特趁机潜入现场支援，而这里的声音也惊动了小头目，他一眼便认出了亚当。千钧一发之际，艾灵顿果断开枪，接着双方瞬间爆发冲突。恐怖分子无心恋战，他们有2人去追击亚当，另外2人则驾驶货车继续实施计划。皮特深知事态严重性，于是拼命追上货车，试图打开后车门，却一时间无法得手。而货车撞碎护栏想逃，皮特只能死死抓住把手，因为一旦松手，这个城市会有一场毁灭性的人间灾难。暗夜特工的使命就是用一己之力挡下万劫不复的危机。同一时间，2名恐怖分子正在奋力追击亚当，场面险象环生。现在两边都陷入了绝境。皮特开枪打碎门锁，手枪却被击飞，但凭借专业的特工素质，他还是成功的将一名恐怖分子扔出了货车，接着又与司机激烈搏斗，最终将其撞晕。此时炸弹倒计时不足3分钟，拆弹已无可能，皮特必须另寻他法。另一边，艾灵顿为亚当解了围，他们暂时安全。但皮特仍在与死神赛跑，在仅剩的时间里，他驾车直接冲向了码头，货车一头扎进了水里。可就在皮特准备逃生时，苏醒的恐怖分子再次缠斗上来，时间所剩无几，两人一时间无法分出胜负，一同从货车沉入了水底。皮特命悬一线，一番殊死搏斗后，他最终用安全带制服对方，又赶在爆炸前成功逃生。这场致命危机解除了，而救援队伍直到此时才姗姗来迟。随后亚当接到了一通神秘电话。 Arrington's still with you? Yeah, she's here. Why? Adam, I need you to do one more thing for me. This one won't be easy. 总统哈根的暗示非常明显，作为生死战友，亚当对他的信任深信不疑，甚至不惜违背自己的底线。他前脚刚刚除掉雅各布，如今又要对艾灵顿痛下杀手。显然，忠诚一旦用错地方，就会变成助纣为虐的利刃。因皮特需要配合调查，于是亚当便找借口带艾灵顿先行离开，意图不言而喻。
途中，艾灵顿接到白宫丈夫的电话，得知了哈根要暗中对他下手，危险已近在咫尺。他假意与亚当闲谈，暗中却急忙给皮特发去了实时定位。另一边，皮特接到了伊莎贝尔的电话，云盘破解结果证实，雅各布确实受命操控了总统选举。可就在皮特寻找艾灵顿时，他收到了对方的求救电话。经打听得知，艾灵顿已经被亚当带走，皮特立即驾车追赶。途中，没想到哈根竟主动打来电话，他没有感谢皮特阻止恐袭，反而勒令他停止调查，立刻休息。醉翁之意，路人皆知。 Sir, I have reason to believe that one of your night agents has gone rogue. He kidnapped Chelsea Arrington. Adam is acting on my orders. He's not the one I'm worried about. 皮特瞬间恍然大悟，亚当的所有行径全是哈根的授意，他竟在一一清除所有知情人。皮特显然无路可退。 With all due respect, sir. 这就是皮特的态度。如果捍卫正义需要付出鲜血的代价，他甘愿以身赴死。同一时间，亚当已经暴露了自己的真实目的。其实艾灵顿明明手里有枪，他却不愿相信对方真的是间谍，就此错失先机。亚当并非冷血无情，尤其是艾灵顿刚刚救过自己。可对老兵而言，服从命令就是天职，只是艾灵顿不愿坐以待毙。汽车翻滚过后，终于停了下来。短暂昏迷，两人同时苏醒。亚当抢先夺枪，艾灵顿跳车逃生，直奔附近的农场。几分钟后，皮特也发现了路边侧翻的汽车，不过里边并没有人。他已然猜到了发生的一切，立刻也追逐了农场。此时，艾灵顿命悬一线，皮特赶紧开枪解围。就这样，两名生死与共的暗夜特工终究走到了生死对峙的地步。 I don't know what Hagen told you to get you to do this, but it's all lies. Oh, yeah, you're the straight shooter, huh? 先入为主的执念早已蒙蔽了亚当的判断，他宁可相信昔日同生共死的战友，也不愿相信眼前的事实。 Peter, there's no reasoning with him. 皮特试图说服亚当，但终究徒劳。无奈之下，皮特只能先行撤离。只是这一次，亚当并没有开枪，他的内心已然陷入了是非对错的挣扎。老兵的忠诚与特工的正义，从来都不是一道好选的题。为坐实哈根的罪行，伊莎贝尔孤身找上了恐怖组织的幕后金主。可两人还未交谈几句，门外突然响起了敲门声，而来者竟是前来斩草除根的职业杀手。杀手破门而入，伊莎贝尔和弗雷亚命悬一线。公寓很大，但可以躲藏的地方并不多。可随后他们便发现，一个杀手竟然挡住了去路。伊莎贝尔急中生智，果然手机铃声成功将其引开了。只不过他们并非盟友，弗雷亚竟生歹意，想借杀手的枪除掉伊莎贝尔。摔门声瞬间惊动杀手，伊莎贝尔被逼入绝境，死亡阴影笼罩在头顶，没有背水一战。杀手慢慢靠近，距他仅有半步之遥。危急关头突生变故， Shit, they took the second elevator. 杀手先发现了弗雷亚，反倒意外给了伊莎贝尔一线生机。紧接着，特工皮特便收到了求救电话。 Peter, they broke into the apartment. They're trying to kill us. 皮特和艾灵顿火速赶到公寓楼下，正巧碰见了杀手出门。两人判断伊莎贝尔应该是脱险了，随即皮特把枪交给了艾灵顿，两人分头跟踪。哪成想，杀手竟先一步找到了伊莎贝尔。 Drop it now. Move. I got the reporter. 这一幕恰好被艾灵顿尽收眼底。最终，弗雷亚丢下伊莎贝尔逃到街上。 Excuse me. I need your phone. I could pay you. 可悲的是，他曾用钱买断别人的命，而如今却连一个陌生人的善意都买不到。路人的冷漠让他再次陷入了孤立无援的境地。因为作恶者的恐惧从来都是因果循环的报应。皮特发现了杀手，但他却浑然不知，对方竟和自己一样也是联盟特工。另一边，艾灵顿试图营救伊莎贝尔，反倒落入陷阱，但他并未坐以待毙。两人默契配合，最终成功制服杀手。 伊莎贝尔顺利脱险。再说皮特这边，他在中央车站发现了弗雷亚，可暗夜特工亚当也在此处，他正利用自己的身份通知安保全站寻人。弗雷亚已然插翅难逃，他扶持的恐怖组织炸民航、西城市，桩桩件件罪无可赦。但皮特却执意地将他护在身后，因为只有他出庭作证，才能彻底戳穿哈根操纵选举的滔天罪行。这便是全部世界赤裸裸的讽刺。只不过两人的行踪还是被亚当发现了。 Block all the exits at the 28th Street station. 地铁上，皮特打算带弗雷亚前去金融报社曝光所有真相，但弗雷亚却退却了。他根本没有勇气对抗一国总统的权力碾压，可却没得选。 Okay, you're up against somebody the executive branch of the U.S. government. Now maybe you make it to your private jet. I bet the bullet finds you first. 想要消除威胁，唯有消除威胁的源头。弗雷亚深知其中利害。就在这时，警察正好寻来，列车已经到站。皮特给了他两个选择 Come with me or go with them. It's your choice. 其实他知道，逃避从来解决不了问题。
现在地铁所有出口已被封闭，杀手也紧随其后，两人已彻底陷入绝境。好在还有一条旧的走廊通向外面，只是他们的行踪还是暴露了。狭小的废弃售票站，皮特正要试图打开门锁，突然他听到了后面传来的动静，原来是杀手也找到了这里。封闭空间避无可避，皮特只能放手一搏。两人皆是专业特工，一个是为任务，一个是为求生。狭路相逢，唯有一个人能活。一番殊死搏斗后，在弗雷亚的相助下，皮特成功除掉杀手，但危机却远没有结束。两人刚走出地铁站，皮特突然中枪倒地，亚当终究还是找到了他们。两人相识虽短，却共历生死。亚当敬重皮特的为人，可哈根既是他军队时的战友，现在又是他的上司，他不得不执行命令。 He's not a soldier anymore, Adam. He's a politician. He's a liar. Okay, he's using you to cover his tracks. He's telling the truth. Monroe and the First Lady illegally laundered millions into his campaign. I helped him do it. 这句话彻底击碎了亚当的执念。军人的忠诚是本分，特工的正义是根本。盲目的狱中从来都是助纣为虐。You willing to die for this? 皮特没有回答，而是顶着枪口径直向前。他把最终的选择权交给了亚当。绝境之中的生死博弈，从来都是信念与立场的较量。亚当沉默良久，最终缓缓放下了枪。正义终究战胜了狱中。报社大楼内，弗雷亚顶着魅顶压力开启全球直播。哈根与第一夫人看到的瞬间，便知一切尽毁。弗雷亚直言，只要国会与司法部达成协议，他愿披露哈根夫妇所有的犯罪证据。政坛黑幕彻底曝光，罪恶终究无处遁形。风波平息后，弗雷亚成功逃到了国外，但作恶多端终有报，杀手的出现为他的一生画上了罪恶的句号。数日后，中情局副局长找到了皮特，他拒绝了休假，因为总有一些人要在光明照不到的角落守初心，惩奸恶，这便是暗夜特工的使命。至此，暗夜特工第3季正式完结，感谢大家一路相伴，下一部高分美剧即将开启。